高雄大发工业区在昨天下午冒出了诡异的黄色烟雾，而烟雾之大，从远远的地方就能看到，而且还散发出恶臭，让居民不断的狂咳嗽。环保局到场稽查，发现是某环境资源公司在反应槽加入了不同产源的废液，引发硝酸剧烈反应，产生黄色二氧化氮的气体逸散，将会依照违反空污法以及废氢法裁罚，最高可处1000万罚锾。天空中飘散诡异黄色的烟雾，从远远地方就能看到，而且这样的状况还持续超过10几分钟。16号下午3点多，高雄大发工业区一间工厂不停飘出黄色的烟雾，可怕的是，当地居民说味道不仅臭，还让他们狂咳嗽。就是有点像阿摩尼亚的味道哦。是我听他们说，他说眼睛会涩涩的。跟盐霜不一样的味道啊，但是就是你会觉得说你呼吸那个真的是。原以为是发生火警，结果环保局到场稽查，才发现是某环境资源公司因为操作不当，引发硝酸剧烈反应，产生黄烟飘散，排放的时间约14分钟，将依违反空污法开罚10万到500万元。另外，业者未具有防止废弃物飞散等措施，违反废氢法，才罚6万到1000万元罚锾。环保局查获大寮某废弃物处理厂反应槽内因加入不同产源之废液，引发硝酸剧烈反应，致产生黄色二氧化氮气体逸散。虽然这诡异的黄烟仅排放10多分钟，但由于这是二氧化氮，会刺激鼻子、咽喉、呼吸道及肺部，吸入过多容易造成身体不适。当地的居民只希望业者在作业时能够再小心谨慎，避免类似的情形再发生。这王慕尼的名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